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呢，我要去一下超市，然后这是我住的房子的前面，是一条河，然后看好多，看不见，好多，其实有好多海鸟。然后呢，我带了面包，没有吃完的，然后这些面包就是可以喂这些海鸥，待会儿它们就都会来了。它们的速度是非常惊人的，看，超多。但它们吃东西有点吵，还有地上这些小鸽子。超多，去吧。好多小鸽子。它们不是特别怕人，因为经常被应该是这样喂吧，所以它还蛮敢靠近人类的，我觉得。但是海鸥还是挺怕人类的，它们看，海鸥吃东西特别吵。不用担心食物放在地上会不干净，因为它们会吃的一粒都不剩，特别的干净，一点都不会错过。然后看一下，是因为我可以步行就到达那个比较大的那个 Tesco， 这边比较常见的一个超市。然后呢，待会儿我会带大家去看一下，英国的超市是什么样的？其实超市嘛，其实都差不多，只不过想带大家去看一下英国超市里面的产品。对，好，待会儿见。哦不，还有那个，对，还有介绍一下英国超市的付款方式。好了，一会儿见哦。